一面，我也有一面。你知道我是哪一面吗？是静静。其实你不知道，我要是没有这混吃混喝的本事，我早就饿死了。我可没有演到淋漓尽致，你别这么夸我。我没有，我觉得我还有许多要努力的地方。可能我古灵精怪的一面比较容易让大家记住吧，但是我还是想尝试一些别的不同的角色。对对，还是挺想尝试一些其他的。我就是想问问你，在你心里，你到底把我当成了你的什么？演了这个角色之后，我觉得对待每一个方面执着都是一件挺好的事儿。不管什么事儿，只要你坚持下来了，那你自己也特别有成就感。像阳光，大家好，我叫我的梦做得够漂亮，这世界才为我鼓掌。有很多事情会让我困扰，但是对，其实都是大家都是一样嘛，就每个阶段会有每个阶段困扰的事儿，你知道吗？因为我认为每个女孩每个女生，不管你到多大的年龄，都会有这样那样的小毛病，然后都会有这样那样的，就是一些小性子，因为女孩嘛，毕竟人的期待，你却好像格外欣赏我犯错犯傻的模样。自己执着于拖延症，从小就没有治好过。我特别讨厌我这个拖延症，但是不知道为什么我特别执着这件事。静秋是18岁的时候的我，还挺像的啊。然后安生是我从小一直挺向往的一个性格，但是就一直没有做成过安生。小红就是比较，其实挺脆弱的，但是总是喜欢给大家表现出来，一副就是没心没肺、大大咧咧的样子。但越是这样的人，就越其实是心里是比较细腻。我觉得是每一个阶段我的一面吧。世界在催着我长大。人的性格还挺复杂的，很难说吧。我也一直不知道我是什么性格，一直在想这个问题。刚刚认识的朋友就会说你怎么这么二，对，就是一个挺没逻辑的人。其实比如说我现在在跟你说我吃饭的事儿，我突然就会跳到一个完全不相干的事儿。然后认识了很久的朋友就会说为什么你还是这么二，反正我挺没所谓的，我觉得这一切都是上天最好的安排。其实我以前真的不知道说什么，然后每次一采访我特别害怕。我看我以前的采访，除了声音特别嗲以外，还嬉皮笑脸的。那现在这么多年给我锻炼出来了，以至于我今天能让你们觉得我好了一些。我的这个工作，然后给我锻炼成了今天的这种性格吧，叫什么？松弛了，是吧？这不完美的我，你总当作宝贝。每个人都有他面对这个不同情境的一面吧。我觉得再自信的人，他都有不自信的时候。有些事情他不完美，反而比较完美。就是没有人100%的自信吧。我觉得我应该多多的去充实一下自己。我觉得自己知道的太少了，所以觉得还是要去抓紧时间去努力的学习一下，不管是什么方面吧。不完美的勇气，你说更勇敢。我跟张一山老师就是搭配，工作默契度很高。每天只要是咖了以后，或者没有 action 的时候，其实都是在想象上各种斗争的部分，斗争的时候，不知道还是你们俩能不能歇一会儿？歇一会儿，两分钟，好，姐姐下一秒又开始，哎呀。很多真实的都在戏里面，然后很多就是我们自己加的词，也台词也在戏里面，就大家可以猜猜哪句是他加的，哪句是我加的。